个童子，有500亿释迦毗楞伽如意摩尼宝来做帽子的珠宝，那些珠宝发出光芒，能够照耀20000多公里，犹如100亿颗太阳和月亮的光芒混合在一起，其美妙程度是任何言语也无法形容，只知道各种宝光交相错杂，是各种色彩中最美妙的。这些宝树行距间隔排列非常整齐，叶片间距也井然有序，在树叶之间盛开着许多美妙的花，花上自然而然生长有许多油金、银、琥珀、珊瑚、砗磲、琉璃、玛瑙等七宝组合而成的果实，每一片树叶的大小正好为1000米，上面有1000种颜色、100种图案，如同各大天王的万面璎珞一样奇妙，还有许多阎浮檀金色很是美妙的花，好似旋转的火轮婉转在树叶丛中间。那树上的各种果实就好像地势天的宝瓶，那宝瓶上面有大光明，变化成数不清的壮帆和宝盖，这些数不清的宝盖中映现了这极乐世界所有的佛事。那十方世界的佛国净土也全都在宝盖中显现，修行人观想见到这些树后，还应当按顺序一一观想树的茎、叶、花、果，使这些景象都能观想得分明了，便是树相，也称之为第四观。接下来应当观想七宝池中的8功德水，七宝池8功德水如何观想？极乐世界上有多种池水，每一水池也都是用金、银、琥珀、珊瑚、砗磲、琉璃、玛瑙等建造构成合成，那池水质地柔软，那水从如意珠王中流出，分成14支流，每一支流都呈现出7宝颜色，水流以黄金来做渠道，渠道下用杂色金刚砂铺底，那各大支流的水中
有60亿朵七宝莲花，每一朵莲花不大不小，正好24万年，有摩尼宝水流注在花间，也浇灌于宝树上下。流水之声细微神妙，均在演说苦、空、无常、无我等各种佛法，继而又赞叹诸佛的32相、80种好。如意珠王闪耀着金色的微妙之光，那些光幻化出各式各样的鸟，那些鸟一起优雅的鸣啼，那些鸟发出的声音都在念佛、念法、念僧，这便是八功德水响。在观想法门中被列为第五观。世界那由各种宝物合成国土的每一地界上，都有500亿幢宝楼，那些楼阁之中又有无数的天神在歌舞，那些乐器悬挂在虚空之中，如同天宝幢一样，不用人去演奏，而自然冥想。这各种的音乐，都在演说念佛、念法、念僧。这观想成功后，就叫做初见极乐世界宝树、宝地、宝池，这是总的观想，称为第六观。若修行达到此观想者，可免出无量亿时劫中的极重恶业，命中之后必将得以往生极乐世界。依照我的传授方法来进行此观想的，视为正确的方法；若按其他方法来修行的，就是不正确的邪观。世尊告诫阿难和维提希，你们仔仔细细听好，用心去思考，我将为你们分别解说去除苦恼的方法，你们好好的受持熟记，并向大众广为传播宣说。
说这话的时候，阿弥陀佛出现在空中，观世音、大势至这两位大菩萨侍立在他左右。阿弥陀佛的光明强烈炽盛，已经是闻所未闻，百千万亿的阎浮檀金色也不能够与那光相提并论。维提西夫人意外见到阿弥陀佛，连忙扑倒在地行大礼参拜。参拜完毕，维提西夫人请教释迦牟尼如来说：世尊，我现在因有您的佛力加持的缘故，才有幸见到阿弥陀佛以及两位大菩萨，但未来的众生将怎样才能见到他们呢？释迦牟尼如来告诉维提西，要想见到阿弥陀佛的人，心里应当升起这样的意念：在那七宝地上有无数的莲花，那莲花在每一片莲叶衬托下显现百宝颜色，每一叶上有八万四千脉，犹如天上的图画，每一根脉线上放出八万四千种光，那光寥寥分明，都可以通过观想而看得清清楚楚。那稍小的莲花和荷叶也都有直径为500万米大，这样的莲花有84000片莲叶，每一片莲叶上有100亿颗摩尼珠王作为装饰，每一颗摩尼珠发出1000种光明，其光如同一个巨大的七宝合成的盖子，折射在整个地上。那花台是释迦毗棱伽如意宝做的，这个莲花台用80000金刚真书伽宝、梵摩尼宝、妙珍珠网作为装饰，在这莲花台上自然而有4柱的宝幢，每一宝幢都好像1000亿座须弥山。宝幢上的宝幔如夜摩天宫，又有500亿微妙的宝珠作为装饰，每一颗宝珠有84000种光，每一缕光放射84000种不同的金色，每一种金色遍照极乐国土每一角落，随处变幻不定，现出种种的异象，有的变为金刚台，有的变为珍珠网，有的变为五彩云，这些金色随顺各种变化而显现，
所变现之相物，皆都用作佛事，这叫做花坐相，观想法门中称为第七观。佛告诉阿难，如此神奇的莲花，本是由于法藏比丘行愿之力所以成就，若是想观见阿弥陀佛，应当先修行此花坐相。修行花坐相时，不得有杂念干扰，每一片叶，每一颗珠，每一缕光，每一座台，每一个钟，皆应依次一一观想到。能观想到如同在镜中自己看自己的容颜一样清晰时，便修成功。修行慈祥成就者，可以灭除五万亿时劫的生死之罪，在将来之世往生极乐世界，依照我的教导而修行此观的是正确的观想法，若不依此观想，便是无正确的邪观。佛告诉阿难和维提希，修行得见此观后，接下来便应当观想佛。为什么呢？因为诸佛如来是法界法身，存在于一切众生的思想意念中，因此你们的心观想佛时，你们的心即是佛的三十二相和八十种好，是你们的清净本心作佛，你们的清净本心就是佛。十方三世一切诸佛的智慧，都是从清净本心中油然而生，因此应当执着于一心，细念于一意，仔细地观想阿弥陀佛，观想佛的十大德行：无上士、正遍知、明行足、善事、世间解、调御丈夫、天人师、应供、佛陀、世尊。要想观想阿弥陀佛的形象，必须要做到闭上眼睁开眼都见到那阎浮檀金色的阿弥陀佛坐在莲花座上。修行到这一地，极乐世界的七宝庄严之下，观想那里的宝地、宝池、行行宝树，使那些景象在脑海中都寥寥分明，十分清晰，
那极乐世界的空中，飘逸着数不清的天然宝幔和百宝罗网。当这些景象牢牢铭刻在你的心中，便会一目了然，如观看掌中之物一样清楚。这些景象深入人心以后，又应当观想一朵大莲花在佛的左边，这莲花要与前面的莲花一模一样。在那莲花的右边，观世音菩萨坐在左边的画座上，观世音菩萨身体的金色也与阿弥陀佛的身体色光一模一样。那大势至菩萨坐在右边花座上，这景象观想成功后，阿弥陀佛和两位大菩萨会大放光明。那金黄色的光都照射在那些树上，在那些树的下面也有三朵莲花，那些莲花上各有一尊佛和两尊菩萨的法像，整个极乐国土都布满了这些莲花、佛、菩萨像。这一观想又成功后，这修行者将听闻到水流、光明以及珠宝树、浮焰鸳鸯都在演说高深莫测的佛法，不论是处在禅定状态当中，还是已出了禅定状态，都能时时听闻到这不可思议的佛法。修行者在观想的入定状态中听闻到的佛法，出定以后仍然清楚记得，一直不忘，与入定状态时所得的佛法一样。若是出定、入定听闻的佛法不同，这说明这位修行者的修行方法是错误的。若出定、入定听闻的佛法相同，便叫做初想见极乐世界，这便是相想，在净土法门中称为第八关。修行者到了如此境界，那无量亿劫以来形成的生死之罪都即可消除，不用等到来生，在现在世中即可获得定见法身实相的念佛三昧。按照这样的方法来修行的就是正确的，否则就是不正确的方法。继续说道，修行成就到了这一阶段后，接下来应当观想阿弥陀佛身体所发出的光明。阿难，
当知道，阿弥陀佛身为百千万亿夜摩天福坛金色，佛身高达240万亿公里，双眉中间的白毫光向右自然旋转，如同五座须弥山那样高大。佛的眼睛好比四大海的海水一样深广，清白相间，寥寥分明。佛身上的毛孔发出的光明，跟那须弥山的光芒一模一样。阿弥陀佛顶上的圆圆的光环，有百亿个三千大千世界那样大，在圆圆光芒之中，有百万亿条恒河之沙粒一样数不清的化身佛。每一尊化身佛同样也有众多数不清的化身菩萨作为他们的侍者。那阿弥陀佛有84000种殊胜美好的相貌，每一种美好相中又有84000种较小极锐特征，每一种极锐特征中又有84000种光明，那些光明都照顾到十方世界念佛的众生，以摄护他们将来能够顺利往生到极乐世界。阿弥陀佛的光明以及形象特征，以及他的化身佛的光明和形象特征，都无法用言语能够加以描述，但修行者能够观想到这一阶段，那么这人的心性中都能够全部见到这一事项，也就能见到十方一切世界的诸佛，因能见到诸佛的缘故，所以叫念佛三昧。修行得到此观想的，叫做观一切佛身想，因观想佛身的缘故，也可见到佛心。佛心是什么？佛心便是大慈悲心，佛心便是以无分别的平等的去度化众生。修行得到此境界的人，在这一生生命结束后，便可往生到阿弥陀佛座前，证得无生无灭之智慧，获知法界中道实相。因此有智慧的人都应当至心一处，用心地观想阿弥陀佛。观想阿弥陀佛的方法是从佛的某一个形象特征入手，如指观想眉间的白毫光，佛的84000种的殊胜相貌特征也自然能全部观想到。能观想到阿弥陀佛形象的人，自然也能观想到十方无数的诸佛，
因为能观想到无数诸佛的缘故，诸佛都将现身在这人面前，为他受记为未来佛。这便是遍观一切色身相想。在观想法门中列为第九观，依照我教授之法修行此观想的，才是正确的观想方法。若用其他的观想法，便是不正确的邪观。佛对阿难和维提西说：修行观想阿弥陀佛，到了了分明的程度后，接下来应观想观世音菩萨。这位菩萨身高3200万万亿那有大，紫金色的身体，头顶上有肉髻，头部有圆光，面宽100000由旬。在那圆光之中，有500尊化身佛，都像释迦牟尼如来一样。每一尊化身佛有500个化身菩萨和无数的诸天神人，作为侍者，举身于圆光之中，六道众生的一切色相，也皆全从圆光中显现。该菩萨头顶上有毗楞伽摩尼宝做成的天冠，其天冠之中有一尊矗立的化身佛，高25由旬。观世音菩萨脸色如净浮檀青色，眉间的白毫像具备七宝的颜色，流现出84000种光明，每一种光明中有无量无数的1000000化身佛，每一尊化身佛有无数的化身菩萨作为侍者。这些光明之中的化身佛和化身菩萨自由自在地变幻影现，遍布于十方诸佛世界。观世音菩萨的手臂是红莲花的颜色，那手臂发出80亿微妙的光明作为装饰，那些光明里显现了极乐世界里的一切庄严景象。观世音菩萨的手掌发出如同500亿种各式各样的莲花色的光芒，他的10个指端有84000种图画，好像图章一样。每一个手指上面的画都有84000种颜色，每一种颜色又发出84000缕光。那光轻柔转细，普照世间一切。那观世音菩萨接引众生时，就是用这宝手的。
观世音菩萨行走时，他脚底的千佛轮下自然出现，发出500亿光明的莲台，脚落地时，自然而然有金刚摩尼花纷纷扬扬飘舞在世间。观世音菩萨其余的身体特征基本上跟佛的身体特征是一样的，唯一的区别在于观世音菩萨头顶上的肉髻像还赶不上佛，这便是观想观世音菩萨真实色身像，是观想法门中的第十观。佛告诉阿难，如果想见到观世音菩萨，都必须按照这个方法来观想。这个观想修行成功后，一生都不会遇到什么灾祸，消除所有的业障，除去无数十劫生死之罪。像观世音这样的大菩萨，只听闻其名字，便获得无量无边的福德，更何况认真仔细地去观想它。若有想修观想观世音菩萨的人，应先观想他顶上的肉髻，接着观想天冠其余的各个特征，也应按照相应秩序一一观想到，直到全都了了分明，就像看自己的手掌心的物体一样清楚。按照这个方法修行的是正确的观想法，如果用其他方法来观想的，便是不正确的邪观。接下来观想大势至菩萨，大势至菩萨身量的大小同观世音菩萨一样，他的脸面宽125由旬，头部发出的光照射250由旬。大势至菩萨的身体通体发出的光明照耀十方世界，都成为紫金色。跟他有缘的众生都能得见到，只要见到大势至菩萨身体一毛孔放射的光，即可以看到十方无量诸佛的净妙光明。所以这位菩萨又被称之为无边光菩萨。这位菩萨还用智慧之光普照一切世间，让有缘众生得以脱离地狱、恶和畜生这三途恶道，得到无穷无尽的法力，所以又被称之为大势至菩萨。这位菩萨的天冠上有500朵宝花，
每一朵宝花中都有500座宝台，那十方的佛国净土的形状都在每一座宝台中展现。大势至菩萨头顶上，如同波头摩花的肉髻上，有一个宝瓶，宝瓶中装着各种各样的光明。那光明中也都展现了各种佛事。大势至菩萨其余的身体特征与观世音菩萨基本上一样，没有什么差别。这菩萨行走时，十方世界一切的山水大地都在震动，在震动之处有500亿朵宝花出现，每一朵宝花的庄严之相高洁显赫，如同极乐世界中的花朵一样。这菩萨坐下来时，极乐世界的七宝国土都会发生晃动，从下方世界的金光佛国到上方世界光明王佛国之间，如尘埃一样，无尽多的诸佛世界里分身的阿弥陀佛、观世音菩萨、大势至菩萨都回到极乐世界，他们遍满虚空，坐在那莲花宝座之上讲经说法，嫉妒处在生死苦海之中的众生。修行这个观想方法的叫做观见大势至菩萨像，也就是观大势至菩萨色身相想，在观想法门中为第11关。观想大势至菩萨的人，清除无数时劫、无数生死之罪。修行此观想的人，下一生就再也不会经过胞胎中转世，常常周游于十方世界的诸佛国土。此观想成功后，就叫做具足观想观世音大势至。当修行得观想到这些事项后，当在观想自心往生在极乐世界，在莲花中结迦福座，那莲花立即闭合起来，不久莲花盛开。那莲花盛开时，有500种光和色来照他的身体，修行人眼睛得以睁开，见到佛与菩萨满布虚空之中。那水、鸟、树、林以及诸佛所发出的声音都在演说佛法，其所演之法都符合诸佛开示的12部经。若观想者结束了禅定状态，对所见之相
人能历历在目，烂熟于心。此种观想，就叫见阿弥陀佛极乐世界想。这一观想，与前面所述的只观想个别事相的别观想不同，是一种总观全景的普观想。在观想法门中称为第十二观。阿弥陀佛以及阿弥陀佛的无数化身佛，还有观世音菩萨和大势至菩萨，就会常常来到这位修行人的住所，向他慰问。世尊开示阿难和维提希，若有一心一意想往生极乐世界的修行者，应当首先观想一丈六尺高的阿弥陀佛像，在七宝池水上，就像我刚才跟你们所说的阿弥陀佛那样，身量无限高大。这不是凡夫俗子的心力所能达到的。然而借助阿弥陀佛的愿力的缘故，能够按照这个方法修行的人，一定能够有所成就。观想阿弥陀佛的形象，都能够得到无量的福德。何况观想于阿弥陀佛那不可思议的色身像，阿弥陀佛神通广大，随心所欲，于十方佛国世界中自由自在显现神通。有时将身体变大，以致充满了整个虚空；有时又变现为仅有一丈六尺八高。他所变现的身体形象都是真金颜色，其圆光之中的化身佛以及宝莲花等，都像我刚才介绍的那样。观世音菩萨和大势至菩萨会在一切地方显现变化，变现的身体与那里的普通众生一样，只要看到他们的头像，就可以区别谁是观世音菩萨和大势至菩萨。这两位菩萨一直都在协助阿弥陀佛度化普天之下的一切众生。刚才介绍的这一观是为杂想观，是观想法中的第十三观。佛告诉阿难和维提希，上品上身者的情况是，若有众生发愿求生极乐世界，身发三种心念，并得以继续保持，即可得以往生西方净土。哪三种心念呢？第一种，树立一定要往生西方极乐世界的心念。第二种，
是对极乐世界的存在与否，殊胜庄严的程度，深信不疑。第三种，就是将所有功德都回向到要往生到极乐世界。具备了这三种心念的人，肯定能够顺利到往生极乐世界。还有三种众生可以得往生极乐世界。第一种众生是心中常怀慈悲，不忍心伤害一切众生，并且能够严格遵守各项戒律的人。第二种是诵读大乘方等经典的人。第三种是修行念佛、念法、念僧、念师、念戒、念天这六念的人，并将这些功德回向愿求往生极乐世界。具备上述三种功德的人，修行一天到七天，即得以往生。也由于他修行的勇猛精进，待他往生极乐世界时，阿弥陀佛与观世音菩萨、大势至菩萨以及无数的化身佛，以及很多数不清的佛弟子，还有诸天仙人前来接引他到七宝宫殿之中。在那里，观世音菩萨手持金刚台，与大势至菩萨一起来到这往生者面前。阿弥陀佛放出强烈的光明，来照耀加持这位修行者。阿弥陀佛伸出他的宝手，与诸菩萨一起来迎接这位修行人。观世音菩萨、大势至菩萨与随行的其他的菩萨一道赞叹这位修行者，鼓励他继续修行，增进其心。该往生者见到这个情景，也欢喜得手舞足蹈，低头看看坐在金刚宝台上的自己，跟随在阿弥陀佛一行的后边，转眼间就到了极乐世界。到了极乐世界后，见到阿弥陀佛的宝像，庄严殊胜。那里的每一位菩萨们，面相都是非常美妙绝伦。那极乐世界的光明和树木都在演说佛法。听闻此法后的人，及时觉悟而得到无生无灭的诸法实相，弹指间便遍游了十方世界。供养礼拜了十方诸佛，在诸佛面前一一得到诸佛的受记，随后回到极乐世界，得到了世间所有的陀罗尼法门。以上说的是上品上身者的情况。
上品终身者的情况是，不一定受持诵读大乘方等经典，但他深深地明白佛讲经说法的义理和旨趣，对佛所开示的第一义坦然从容，不步不惊，对因果深信不疑，对大乘教义不会怀疑和诽谤，并将所有的功德回向到发愿求生西方极乐净土。按照这些方法修行的人，到了行将离开人世之时，阿弥陀佛与观世音菩萨、大势至菩萨以及其他的菩萨也将来到他面前，他们手持紫金牌走到这位修行者面前，称赞道：佛子啊，你修行大乘佛法，觉悟了解佛教根本教义，因此我们现在来迎接你。阿弥陀佛与上千的化身都伸手接引这位修行者，修行者回顾自身，见到自己已经坐在紫金台上，双手合十赞叹诸佛，刹那间即得往生到极乐世界的七宝池中。这紫金台好像一朵大宝莲花，到了第二天清晨，那莲花盛开，往生者从花中出来，浑身上下都是紫磨金色，